食物要涨价之外，还有电费要涨。哎呀，以前在马政府时代的时候，那时候他们怎么骂马政府时代的油电双涨，然后现在呢，真的告诉你说电费要涨，这个是经济部长王美花告诉我们的事。传言说三月开电价会审议会议，决定四月电价，到时电费可能不分级距全面上涨，而且好像不涨这个电费的话，台电可能就要什么，要倒啦。真的吗？今年台电若不调整电价，要大亏2124亿。等一下，台电真的有这么糟吗？2021年的财报，台电盈余不是256亿吗？结果到了2023财报，台电初步估计说大亏1985亿，然后现在又要告诉你说，可能还要更大亏到2124亿，这个亏损的金额还会更大。所以电价不涨行吗？小老百姓，你们就等着再多掏一点这个钱出来付你的电费吧。波基，我一直都在讲一件事情哦，选前哦，民进党都是不涨，每个都是不涨，不会涨，不会涨，不会涨。然后呢，选后每个都是院长，愿意涨，愿意涨，愿意涨。哦，所以现在台电，现在台电的涨价，你会发现其实他是在跟行政院喊价。他是在跟行政院，他知道说一定会涨啦，但是呢，你要拨补我多少钱？他们在讨价还价。你如果拨补我1000亿，我跟你讲我会涨多少？你如果拨补我1500亿，我可以涨幅可以降到10%以下哦。你要不要考虑一下拨补我多一点？可是这是对于整体人民来说，不管是1000亿、1500亿，都是人民纳税给政府的钱。我们拨补给台电的钱是从哪里出的？就是人民的纳税钱，所以还是全民买单。对。可是对台电来讲，我只在乎我的财务状况哦。你如果不拨补我的话，哦，我会再亏1000多亿、2000亿 哦。你要再让我们明年再拨补吗？哦，所以我今年电价一定要涨哦。其实我觉得最过分的是什么？这一次他居然是拿330度以下所谓的用电最少的用户来开刀。其实过去大部门呢，他们现在的提出了一个论述，他说因为哦，现在每个月330度用电以下的这些所谓的节电用户，我们讲节电用户，因为很省电嘛，哦，是过去他说呢，他们现在的每度电的平均电费比20年前还便宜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就是因为有差别费率，因为你省电，所以给你奖励。我们台电按在台电的立场，我就是为了要鼓励少用电的民众，所以呢，你用电在这个额度以下，我要给你鼓励，所以你的电费比较低，而我去收那些超过一个度数的，我收更贵。这个叫做差别的费率。可是现在连节电的人都要被惩罚了。注意，那这代表什么？台电的财务状况非常严重。这是一件，就说连台电都把念头动到这些，说穿了啦，这330度以下就算涨哦，就算涨10%啦，整体台电的财务状况不会改善多少啦，可是他连这个念头已经动到他们身上了，所以我再怎么省电也没奖励了，没错，没有，就是说这个整体的电费都会增加，都会增加，那对于很多，比如说有些是一个人独居一个小家庭，是，那他的负担都会增加的时候，更遑论所谓的大家庭，而且再加上如果很快的，最近大家都觉得很奇怪，才2月，年才刚过完，30度，气温就30度以上了。是啊，是啊。那今年夏天还得了？所以接下来，可是今年夏天又要碰到一个问题啦。怎么说？核三厂1号机要停价，要停下来啦。所以哇，那我们会有用电的缺口了吗？不一定会有缺口哦。我们都要相信政府，相信党，党说不会缺电，我们就要相信它不会缺电。可是重点是那个能源结构。对，核电每少一座这个发电的这个机组，我们的整体的发电的比率大概是这样4%，而这4%要用成本相对高的电，比如说天然气，比如说火力，甚至是所谓的光电、绿电啊，这些电只会让这个所谓台电的燃料成本更高，对。所以呢，明年还有一座啊，明年就所谓的5月非核家园达成的时候，那还会涨啊，所以台电就会告诉你说涨价有道理呀，还会继续涨。这一次不是结束，还会继续涨。那电费涨了，万物皆涨，房租也会涨，物价也会涨。然后呢，所有，而且你要知道，连因为工业用电，老师我必须讲了，工业用电、
调多一点的话，民生用电就可以少调一点。哎，确实、啊，对，但是好像都还是我们来承担，对不对？哦，一向如此嘛，哦，那现在还有啊，这个问题也来了。强哥，你不在立法院，正在为食安在努力的把关吗？哦，你们昨天哦，这个精彩啊！但是现在我们要来看一下，到底现在呢，这个国民党是说要让陈建仁去报告嘛？是不是真的礼拜五要报告啊？然后陈建仁说很乐意向国人报告，政府八年来在食安上做的努力，进步在什么地方？有吗？有进步吗？哦，最近有知名的零食还被验出了致癌物，当场赶快要下架。听得很多人说啊，我很爱吃的那东西怎么会发生这种事？强哥，所以食安太重要了，现在要怎么样在立法院发挥你们的功能角色，好好的为全民把关呢？第一个哈，就是那个食安报告，因为现在这个基本上超越协商不成嘛，所以不成先进冷冻期一个月，所以要有食安报告也是一个月以后的事情了。是，所以这个食安报告目前是这样，但是不管有没有食安报告，其实监督食安这件事是不能停下来哈。你现在看到说，大家现在看到那个西部特啊，西部特已经从年前烧到现在。你真的要佩服民进党，他们真的很厉害。你就像说今天讲那个苏丹红的事情，对，如果你们如果认真仔细看哈，那是我在立法院，我是在肯定陈其迈哦。为什么？陈其迈下架19项商品啊，他有作为啊，有作为就肯定啊。当然后面我们还是要追很多的一些。你看36万多包，对，36万多包，高雄下架9万多包，高雄下架9万多包，嗯，那今天这个事情很严重啊，那我就问嘛，你要卢秀燕来备询，这民进党主张嘛，那为什么陈其迈他不用来备询？我给你陈其迈一个机会啊，你让来好好来谈谈苏丹红的事情啊，所以换言之，今天你看到食安的这件事情，你让我是觉得很。差劲很糟糕，就是说我们对于食安是这样，你今天高雄愿意查核食安，我都给你肯定，就像台中今天查核到西部特罗，那你在稽查人员辛苦，你就是要肯定他。那至于到底后面发生什么事情，那就政府我们要中央地方协力来去解决，去查出源头，因为关键还是食安嘛，我们大家想要吃的安心，这才是关键中的关键。不然现在你吃的也不安心，你现在电价又要涨。对呀、啊。电价的事情，我跟各位讲，我的主张很简单，你要涨可以啦。哦。你等520以后啦。哦。为什么？嗯。以前马英九那个2008年的时候，他不是被油电双涨被骂翻了吗？对呀、啊。哎，油电双涨的需要也不是马英九执政开始需要的哦，是陈水扁执政。其实陈水扁在看守的时候，他有涨吗？嗯。他也没涨嘛。所以要涨哈，我的主张很简单，你等到那个520在欠烧了以后再涨。嗯，好，来严老师。哦，我觉得刚才这边看到陈建仁说这个啊，重启核能这个补来补啊，缓不济急。他说要到2到4年。我觉得如果今天要涨价，我请强哥在立委就立法院就要强调两，你要先签署就要恢复重启核能，我现在就让你涨，因为这样才有用嘛，不然到时候他说我已经涨了呢，又不去管核能了。我觉得这个东西啊。还是一样，我一直觉得他们这种鸵鸟心态，不好好面对现实。美国很著名的经济学者这个来台湾，他说我没看过一个国家这个能源政策是完全不真实的啊，在那边乱扯。比如说2025年啊，要完全废核或怎么样啊，比例废核家园，他说这个根本不可能做到的事情。然后你的整个对这个。造成的这个碳排碳量的这个情况，你都不去考虑，所以我很希望赖清德今天你如果上台之后，你可不可以让我们台湾接受一下真正的国际现实是什么，真正的民生现实是什么？我觉得涨价也应该，因为真的说老实话，台湾的水电啊这些是大幅的补助是比较低一些，那也造成大家啊并不是那么爱惜使用啊，那我。但是你涨也要想到，就是说，不仅是我们的企业需要，但是我们也要有一个很稳定的供电。那你今天不能利用我们需要电去造就，或者说我们讲说照顾你的光电朋友，或者是其他的，我觉得那个里头的那个浪费的情况可能更严重，就是花钱去补贴去买光电，
哦，然后照顾自己人，啊，我觉得这个必要，真的要请强哥在立法院去查一查，好好查一下。对，确实哈，哦。然后波基，嗯，那你看啊，现在我们就在那边强调说，哎呀，你看我们现在这个绿能的发电量哈，你看这个叫做重大的成就，哎，因为渗透率达52%了。大年初二中午有这样的一个成果，你知道这让我想到那个对岸的那个大跃进，好棒，啊，你知道吗？嗯，哦，宣布我们国家这个总生产量啊达到多少啊？掌声鼓励，大家都开心啦，啊！啊，问题是都没有讲到说，你知道吗？我们农历过年的期间是我们用电最少的时候啊，所有公司都休息，这没有意义嘛？这没有意义嘛？所以，那个这种所谓的就是宣传用的。可是它没有办法改变我们现在能源结构的严重的困境。那我觉得在野党像强哥，真的不要帮执政党解套，等执政党需要研议，拜托你们把核电厂研议的时候，让执政党扛，在野党不要帮他们提案。我最近试了一个东西，真的很有用啊，所以要分享给大家，那就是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。吃了2-3天，真的有明显的感觉，最主要就是睡眠的品质变好喽。那你知道这个睡得好呢，整个人工作就可以更加的专注，当然情绪也就变得更好了。因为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，我才认识了这个克菲尔益生菌。它是由多支菌种益生菌所组合而成的，不但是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的正常运作，而且呢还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，非常的强大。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，把它叫做神仙的礼物。而您知道吗？有1000000篇国际研究证实，克菲尔益生菌不仅是帮助肠道健康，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的器官，所以维持肠道菌总的平衡，这是解锁身体健康、精神健康的钥匙。对于帮助睡眠、维持好情绪，真的是很有感。也因为这不是药，有季节敏感、代谢困扰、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们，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，做好日常的保养，身体轻轻松松，没有负担。每日克菲尔，时刻美好 ，Good feel feel good， 请上快点购为健康下单，也记得输入推荐码，有额外的折扣哦。